众所周知，元始天尊策划封神榜，挑选封神人员时制定了两大参考指标，其一是背景，其二是功绩。也就是说，在封神之战时期，一个人死后只有背景和功绩都达到元始天尊制定的标准，才能够被封为神。然而在实际操作过程中，挑选封神人员的参考指标只有一个，那就是背景。至于功绩，往往可以忽略不计，或者说当封神人员的背景相同时，他们的功绩才会发挥作用，以便元始天尊确定其神职的高低。封神世界中有背景而无功绩被封神者比比皆是，最有名的莫过于纣王。纣王是不折不扣的暴君，盗行密室的毒蝠鸣贼，也是圣君武王讨伐的对象，连女娲娘娘都想除掉他，不惜派九尾狐迷惑他。可是封神之战后，纣王却被姜子牙封神，而且所封神职还不错，被封为天喜星。有人说纣王虽然残暴不仁，但其实也有功于封神大业。试想，如果不是纣王残暴不仁，文王和武王就不会讨伐纣王，封神之战便无法开展，封神大业也无法成就，天庭集团的招聘任务也无法完成。可如果说纣王还能牵强附会成有功，姜子牙的前妻马氏却是无论如何也谈不上有功。马氏就是一个庸俗的街边大妈，虽然不能说她心肠多么坏，但绝无半点成神的天赋。而事实上，她也被姜子牙封神。很多人认为马氏之所以被姜子牙封神，无非是因为她是姜子牙的前妻，有一点点背景，仅有一点点背景便能够担任神职。姜子牙封马氏为神，可谓将以背景封神这一原则体现得淋漓尽致。话说至此，想必有一个问题困扰着大家，既然凭背景便可封神，那么为何此人背景如此不凡却没有封神的资格？这个人就是苏护的女儿妲己。妲己美貌过人，被苏护献给纣王的途中为九尾狐所害，因疾而死。妲己是封神世界中第一个应劫的人，可是封神之战结束后，姜子牙并未封妲己为神。我们知道苏护乃殷商冀州侯，其地位仅略低于西伯和文王，显然在文王的宰相姜子牙之上。为何姜子牙的前妻都能封神，而苏护的女儿妲己却不能？而且妲己不仅背景不俗，从某种意义上说她功高盖世。试想，如果妲己没有死，九尾狐便无法假冒妲己，纣王便不会被迷惑，不会变成昏庸的暴君，文王武王便不会讨伐殷商，封神大业便无法成就。可以说妲己以她年轻而宝贵的生命促成了封神大业的伟绩，这岂非有功之人？这难道不该被封神？那么元始天尊和姜子牙究竟为何不给妲己封神？有人认为妲己遇害时封神之战还未爆发，所以妲己之死严格来说不算因疾而死，自然不能被姜子牙封神。也有人认为妲己早已魂飞魄散，姜子牙即使想给他封神也无能为力。封神演义原著第四回写道，妲己魂魄已被狐狸吸去，死之久矣，九尾狐吸走了妲己的魂魄，导致其魂飞魄散，灵魂无法前往封神台封神。还有人认为妲己死得太早，那时元始天尊还没开始挑选封神人员，等到元始天尊开始挑选时已经忘了妲己，